小猫画画。百灵鸟音乐学习班，海豚游泳训练班，小蚊子化学试验课，老鼠五十二计创新展，我也来学一门新本领吧。可是学什么呢？小狗，我想学新本领，你说学什么好呢？学看门好，主人不在的时候可以帮着看家。喵，那多没意思啊，我喜欢到处走走。青蛙，我想学新本领，你说学什么好呢？哇，学捉蚊子好，每天都能消灭很多害虫。我可不喜欢吃虫子。虫子多好吃啊，你真没口福。小鸟，我想学新本领，你说学什么好呢？学飞行好，老虎来了飞到天上就安全了。这我可学不会，我没有翅膀啊。香啊！蜜蜂，蜜蜂，我想学新本领，你说学什么好呢？学采蜜好，自己做出来的蜜最甜。我个子这么大，怎么能从那么小的花里采到蜂蜜呢？鲤鱼，鲤鱼，我想学新本领，你说学什么好呢？学游泳好，多么自由自在。不行不行，我最怕水了。多好看的梅花，小猫也会画画。真的，什么时候学会画画了？喵喵喵喵喵喵。